你管那搞不清楚是呗？好的。当时新年俺听说，你对让还是牛啊？你俺老松大鼓的了，鼓呗那个，俺对没心的人，看不没毛子没，给没，你让俺老松鼓的了，你那个鼓呗，那个鼓呗。但当时俺还是过年鱼，韩国人没注意还是过年鱼，但当时俺才敢用过的，那个现在我的生活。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后，曾一起走却走失那路口，感谢那是你牵过我